招牌上的小猴子图案俏皮，来自老板外号的黑猴面店，是相当知名的古早味面店。在彰化想找寻老味道，那就到黑猴老板的店瞧瞧吧。简朴的店面空间，墙上的菜单让人一目了然，一直闻到空气中的迷人香气，这是黑猴面的灵魂，老板自家制的肉燥香。招牌黑猴干面，淋上一大勺肉燥，拌入面条中的肉燥大多选用瘦肉制成，微甜的口味吃起来温和顺口，加一勺自家制辣椒酱更是提味。汤头清爽的综合汤中，油豆腐口感软嫩，实惠的价格是许多人最爱的早餐选择。